大家早。宣布哦，开会。淑美，你不是要第一个吗？哦，迎来报告，对，好，宣布开会。向大会报告哈，今天下午的议程是公务部门业务报告已质询，先进行业务报告。业务报告完毕以后，再由公务委员会的议员质询哈。那每位议员是20分钟。第一个，我们首先请都发局李局长业务报告，尽量在20分钟完成，谢谢。主席、各位议员、女士、先生，大家午安。非常荣幸受议会的邀请，来针对都发局的业务跟议会跟市民朋友进行报告。那在进入报告之前，是不是容我先介绍本局有异动的两位主管？首先，第一位是我们的人事室主任周阿銮。那第二位是我们的会计室主任蔡小美，蔡主任。好，那首先我想就都发局的业务来跟各位做说明。那都发局在推动的业务，大概原则上其实就是依照市府的对高雄的未来一些整体发展的一些方向来进行。那如果要总结缩短，在我们整个市府团队在进行的对高雄的建设，大概会是浓缩在所谓的高雄的这个城市的转型。那这个转型不只是针对我们的产业的转型升级，那还包含我们生活空间环境上的转型，那也包含我们生活上的转型。所以在这样的前提之下，我们会在依照所谓的城乡均衡适性的发展，在尊重在地人文自然环境来落实这样的发展政策，然后提出进一步的一些发展的计划。那我们大概大致上会把高雄分的六大区块，那其中又以港区以及港区周边的土地的一个转型升级利用，来作为我们整个大高雄发展的一个主引擎之一。那以下就容许我就四个面向来针对都发局业务做一个说明。首先是在促进产业经济发展的部分，第二个部分是在闲置资产的活化利用，第三是营造宜居城镇环境，第四是在住宅辅助及资讯的服务方面。那第一大部分在促进产业经济发展，首先我们在跟港务公司的合作之下，那已经经行政院核定要合组一个港区的土地开发公司。那这个案子跟各位议员做报告，大概是进度上已经得到在去年度得到立法院的在预算的一审的通过。那预计顺利的话，我们渴望在立法院这个会期，港务公司那边的预算会通过。那我们现在正在积极筹备这家公司的成立。那初期105年先优先以前一到前三码头，以及配合散杂货码头迁移的时间，进行1到10号以及16、17号码头的来招商来进行开发。那第二个部分大概就是关于大家议会非常关心的有关于国防部第205厂的迁厂的开发。那这个案子在104年1月由行政院核定要迁厂，那104年11月由行政院核定新厂的工程需求计划。那中间有很多繁杂的工作，那我们都跟国防部这边一一来克服。那最近的新的动态就是，我们因为这是采代建代拆的一个方式来进行，那这个涉及到我们跟军方要签订所谓的代建代拆的工程协议书，那这个部分也已经由我们的公务局跟国防部的军备局也完成，也在近日内完成签署。那接下来我们大概会积极来筹办那个我们签署的双方的签署仪式。那再来就是跟高雄港竞争力提升有关的，就是在高雄港的那个洲际货柜第二期的计划。那这个计划是由行政院100年核定的洲际二期工程计划。那它最主要是要因应高雄港务的发展，提升高雄港的国际竞争力。那在这个部分也有规划石化油品的储运中心，
那提供前镇和两侧石化业者来进行迁建，调整旧港区的一个使用机能，以及提升旧港区未来的一个安全性。那第四个部分就是针对高雄炼油厂区的转型规划。那我们初步规划大概是将未污染的55公顷，未来就是将朝向所谓的特定产业专用区来发展。那另外的受污染的171公顷土地，我们预计将把它调为所谓的特定生态富裕保存专用区。那中油也在今年的4月份提送高炼厂无污染土地的使用计划。那初步规划是朝向为发展绿能、生技、智慧电子、资材及高质化材料的等产业。那在这个部分的推进，我们将会与经济部、中油跟地方共同来商讨未来高雄炼油厂的整体发展的方向。那其中一个重要的东西，大概就是在土地污染整治，也必须要来加速，然后用最好的工法来进行。这样子，当我们在谈的这些未来发展方向，才会可以有机会得以落实。那第五个部分，大概就是在我们小港机场北侧有一个小港特仓区的开发。那机场北侧大概它面积大概有48公顷，那加工区是编定之后10多年来都一直未开发完成。那所以基于我们机场周边的一些发展，我们市府主动来协调相关的单位，包括台糖以及加工出口区，那在3个月内完成都市计划变更。那内政部在这边是跟各位议员做个报告，就是在内政部在今年3月份也同意我们，它总共分 A、B、C、D 4个区，那 A 区的那个重化的计划书也在今年3月由内政部地政司同意，那预计在108年完成重化的工程。那我们也在去年的10月办理了相关的招商说明会，那吸引了将近80位的物流货运业者到场。那预计全区假设在开发完毕之后，可以创造大概100亿左右的年产值，提供4000个就业机会。好，那第二个部分，我们的都发局的业务推动方面，就是在闲置的资产活化利用部分。首先，我们在过去这一段时间有积极的针对轨道运输沿线的闲置土地来进行一些重新的思考。那为促进整体的商业区的开发，那增加开发的收益，那我们也协助的市府的捷运局变更的0.13公顷的捷运欧式站的旧市议会周边交通及机关用地变为商业区。那这个案子也在去年的12月发布实施。那另外我们也变更了凹子底文小26学校用地的部分为交通用地。那这个案子也在今年的2月份发布实施。还有就是在1.5公顷前镇区文小61的学校用地，我们也把它变为商业区。那经过内政部审议完毕，那预计在最近要发布实施。好，那第二个闲置的土地的利用方面，大概也是我们议会非常关心，就是在澄清湖特定区里面有一个中山大学的文大用地。那这个案子是配合发展观光产业及活化市有土地，那我们把它做一个都市计划的检讨，那希望能够提升公有的资产价值。另外可以将这块土地开发为乐活全年的度假园区，面积达17公顷。那整个案子在今年的3月8号也经过内政部都委会审议通过。那目前我们因为计划上有一些变动，所以依规定我们必须要办理第二次的公开展览。那等到这公开展览若无异议的话，那我们预计大概在可能在今年的下半年可以来公告发布实施，交由市府相关单位来进行招商开发。那第三就是在期间，我们有跟中山大学社会系以及海科大有针对一个原海军的机工宿舍，然后一起合作把它打造为一个南方的社会创新基地。那这个在这个基地里面，除了推动所谓旗津传统扇板造船的技艺之外，我们也跟社区结合规划开办社区共识跟高龄服务，落实在地关怀跟跨越的学习。那整个案子在都发局的角色，就是在它的外部环境帮它加以整理。那除了说可以作为中山大学社会系的师生在推动这些区域的发展、区域社区的发展之外，另外也提供社区居民一个休息跟学习活动的场域。那第四个部分是在我们的燕巢有一个过去的营区，它叫面前埔的横山营区。那这个案子大概整个营区过大概面积占有1.7公顷，那它有很多的土地跟房舍，多年来都是闲置。那因此我们
都发局就是跟社区来结合，并引入这个附近周遭所谓高雄学院七所大学的一些力量，那借由导入大学生为社区发展的新动能，也打造这个地区成为社区大学跟政府的共同营造基地。那目前我们正在办理的一些活动，包括说农文创、那社区饭包以及闲置空间再利用的创意竞赛。那现阶段已经征得45间学生的提案，预计我们在今年的7月会进行一个成果的发表。那第五个就是在我们在凤山五甲的有找到一些台电的宿舍，我们借由跟台电的合作，把它打造成一些公共出租住宅。那我们透过契约的方式跟台电租了55户他们闲置的员工宿舍，那目前正在进行里面的整修缮，之后我们将转型为公共出租住宅，提供社会局、原民会安置及照顾有迫切需求的市民来租用。那这个案子我们是在今年4月份开工，预计在6月会首先先释出25户，那12月底以前我们会完成其他30户的修缮。那第六，在城市的建筑风貌保存部分，我们是为了促进一些具有特殊历史风貌街区的活化再生，我们从104年度开始针对哈马星、旗津、旗后、冈山、平和老街等早期发展的地区，提供一些老屋修缮及营运的补助。那现阶段我们已经完成4栋老屋的改造，并增加6件的提案来纳入审查。好，那在第三个部分，我们大概做的推动的业务就是在营造宜居城镇环境部分。那其中有几项业务也是我们许多议员非常关心。那首先是在小港的少康营区调整为10公顷的都会公园这件事情。那这个部分就是我们变更23公顷的机关用地在其中规划了大概10公顷的公园用地，那其余是商业区。那整个案子目前是在内政部的都委会审议当中。那第二个就是大鹏九村的调整开发，那这也是过去的一些眷村，那因为它过去的一些都市计划的方案并不是太过理想，那所以我们跟军方的合作来调整一些都计的内容，并改采公办重划跟大结构的开发，拿来加速这个闲置土地的活化，提高它的效益，也希望未来能够带动捷运周边的发展。那在这里面我们也划设了市场跟公园，兼顾了原有的新兴市场设摊的需求，以及保存醒村的历史建筑。那这个案子是在去年的5月11号有公告发布实施西部计划，那在今年4月12号内政部也核定它的设计重划是87期，预计3年内可以完成重划。那第三是一个凤山工协新村的西部计划的变更案，那我们是为了加速老旧眷村的改造保存活化国定古迹，那所以跟军方合作推动这个28公顷的工协新村的再造，那我们在这里面规划了中低密度的住宅，也拓宽了胜利路，增加公共设施，以市地重划的方式来开发。那透过容积率的一个调整，取得国定古迹土地的产权。那全案已经在今年的1月份发布实施。好，那第四项就是针对我们的凤山的一个五甲国宅社区里面，那我们争取的内政部的城镇风貌的补助有380万，那改善了五甲社区有5处面积高总计达1公顷的公园绿地景观与设施，那也解决了人智幼稚园旁边带状的公园长期遭违建占用的问题，那还给居民绿化的空间。那这个案子是我们去年12月开工，那也在今年的4月15号完工。那第五项就是由我们都发局作为市府的窗口，那结合各局处的针对我们旗山大树地区提出了一个所谓的均衡城乡发展的方案。那这个案子是依照中央均衡城乡发展推动的方案，我们提了一个跨部会跨局处的整体建设的计划，那在去年的7月3号获行政院核定框列未来4年合计共8.5亿的建设经费。那目前各局处依这个核定的计划争取到的补助经费总共计有台29线自行车道串联等9案，目前已经得到中央的补助。那第六案就是在美浓国小的涌泉水生活景观改善部分，我们透过跟美浓国小透过美浓国小周边的涌泉水资源跟校园开放空间的重新营造，那我们搭配了周遭美浓客家学院等建设，然后形塑美浓涌泉的文化意象活化旧聚落闲置空间，那作为学校生态的教学场域。那这个部分已经在去年的12月完工，并获得
今年建筑原野奖的公共建筑类奖。那第七就是在铁路地下化民众参与跟景观改造部分，我们分别针对高雄车站以及凤山车站的规划设计，分别办了12场以及11场的民众参与活动。那这些活动当然是除了将一些比较专业生硬的一些资讯，然后能够转译成为市民听得懂看得懂的一些资讯，那另外也是借这个机会跟我们的市民朋友来互动，听取他们对这些高雄车站周边以及凤山车站周边未来的一个想象，然后以我们将以参考这些民众的意见订定车站空间设计的准则，作为开发高雄车站以及凤山车站周边之指导。那最后在清净家园社区动员部分，那这个最主要是针对为了提升社区的环境品质，那我们104年度总共补助社区完成46处的社区营造点，那作为社区居民休憩活动的公共空间大概有9公顷，那其中又有鹿竹鼎新社区、桥头西林社区以及大树的大坑社区等清净家园的社区营造成果，获得今年度的第22届建筑原野奖的肯定。那第四个部分，大概就是在住宅辅助跟社区服务方面。首先跟各位议员报告，大概就是我们的气爆区的建筑景观改善。截至目前为止，我们已经完成368栋，共570户的建筑完工工程。那在去年9月，我们又再次的公告受理，总共有99户，超出原核定的经费部分，我们又另外在提上款委员会得到上款委员会的支持，同意增加经费。那这99户的完工工程已经在已经完成规划设计，那目前我们正在办理工程招标，我们预计这些99户的最后一波的这个气爆灾区的建筑景观改善的部分，可以在今年7月底能完工。那另外在鼓励住宅的屋主自主的更新部分，我们主动通知了超过1000栋屋龄20年以上的大楼，办理了100次的说明会。目的就是希望能够辅导社区争取中央的都更补助，改善瓷砖掉落及大楼的外观。那104年，我们总共协助了6个社区争取了700多万的规划设计跟工程的修缮补助。那103年是完成全国第一件中央都更整建的维护案的补助案。那第二例也在今年的3月完工。那在住宅的补贴照顾部分呢，我们针对照顾弱势的这个住宅的需求，那104年度我们协助了总共9695户的弱势家庭，提供包括租金补贴9006户，然后购屋的贷款利息补贴574户，以及住宅修缮的贷款利息补贴115户。那这个案这些是在去年104年年底，我们已经完成资格审查，并从去年的12月开始拨款。那第四个部分就是在于跨区的服务的部分，我们会有一些就是民众会有需求来申请所谓都市计划的分区使用的证明。那在为了推动这个迅速那就近申请这些分区证明的部分，我们在去年12月已经完成原高雄市凤山区、大寮、大社、林园、燕巢等23区的跨区核发证明。那在今年的上半年度，我们预计将在增加旗山、茄定、鹿竹、仁武等4个区的跨区核发证明的服务。那最后一项是在提供网络便民资讯服务部分，我们导入空间资讯系统技术就是 GIS 来推动都市发展跟科技应用的跨域结合。那也有我们也建置了高雄住宅生活网以及高雄住宅资讯地图的 APP。 那在这里面有整合了土地、房屋、交通、医疗等6大类31种图资，提供所谓一站式的住宅资讯服务。那从101年11月开通以来到现在，已经累计超过3万多次的下载数。那这个部分我们也将积极来开发多元的服务界面，方便市民在使用行动装置来查询各项的都市发展业务资讯。那最后我想在放眼未来的部分，因为新政府即将在520就职，那在这段时间内，我们也发现新政府有很多的一些重要的经建的一些政策跟方向，那所以我们都发局也会持续的关注这些新的发展动态，来争取对高雄有利的政策资源。好，那亚洲新湾区是我们高雄转型升级的一个主引擎之一，那我们也希望未来能够统合中央地方资源，共同结合以国家的力量来投入新湾区的建设发展。那以上就都发局业务向各位议员先生女士报告到此，谢谢。
谢谢李局长的报告。下来我们请公务局赵局长业务报告，同样时间20分钟哈，尽量了哈。主席、各位议员、各位市民朋友，大家好。现在是要公务局的业务报告，在报告之前，首先介绍我们两位异动的主管同仁哈。那第一位是我们建管处苏进杰苏处长，第二位是我们伟建大队谢忠信谢大队长。整个公务局的业务报告主要分为两个部分哈。那第一个部分就是我们专案计划有11案的部分，那第二个部分就是我们整个区域计划。区域建设有分为4区哈，那就分别为东高雄、北高雄、南高雄以及都会区。在中央计划铁路地下化的部分，那铁路地下化是北起高雄市左营区新左营站，南达凤山区的大智路桥以西哈，整个长度有15.37公里，那整个投资的经费也达到953亿左右哈。整个预定的期程，也就是106年的12月年底要来通车哈。整个铁路地下化完之后，整个面积有71公顷，那也相当我们有4个中央公园的面积的大哈。那全线以2侧中央绿带设置我们人行步道跟车道，打造我们优质的人本都市的空间。那高雄市政府为减轻整个财政的负担。我们也积极跟交通部哈来争取沿道用地的无偿使用。那整个高雄市政府也要倾听在地的声音哈。那我们也分别在鼓山等5区举办5场的说明会，对于民众的意见，结合专业的评估，我们会纳入后面的来办理。在专案计划生活圈系统建设计划的部分，在公路总局的补助，也包括我们陆竹高11。冈山区的高28以及我们桥头区的高36-2等10项工程，整个投资金额也33亿4000多万哈。那我们也整个全部会在107年之前，全部来完工。另外在营建署补助的部分，包括我们永安区的保兴路，也包括我们仁武区的后仁路等9项拓宽的工程。这整个投资的金额也达到20亿1155万，那整个办理的情形也预计在107年全部来完工。另外在高雄厝的部分，高雄厝2.5也就是一个新建筑、新能源以及我们旗建筑的部分，我们为了打造高雄成为生态绿能的全龄化的生活环境啊，这个也是我们陈局市长的施政的目标。高雄厝也可以借由高雄厝的设计以及鼓励回馈的办法等政策的工具来落实高雄在地的新建筑运动。除了鼓励新建筑采用高雄厝的设计之外，并以设置景观阳台与绿能设施来解决透天处设置顶盖的停车库，同时也解决突出阳台等违章的现况。除了可以符合法令的规范之外，也可以兼具创能以及美化景观等效益。目前高雄厝也正准备针对全龄通用环境这个区块来做一个修法，也提升到我们现在的2.5版，将来对于屋后的违建也能转化为对环境有贡献的绿能设施。在百座适应光电计划方面，市府在104年的8月也启动我们百座适应太阳光电的4年计划，也跨局处成立一个推动的委员会，整个这4年的设置目标达到150的百万瓦，也让我们高雄市展现它是一个低碳宜居的城市。那在去年104年，整个实际设置的容量有达到28.5的百万瓦，那也超过我们的计划的目标是22.5的百万瓦。另外在今年所设置的目标是30个百万瓦，而以目前的进度来说，这个30个百万瓦是可以达成的。另外在106年跟107年分别计划是45个百万瓦以及52.5的百万瓦。在生态廊道的部分，高雄市共有21处湿地，今年也持续争取到营建署的补助，
也包括我们茄萣、永安、沿中港以及林园海洋等四处湿地进行生态的调查以及监测。茄萣湿地为南台湾最大候鸟渡冬的环境之一。那茄萣宫12位在茄萣区一至一号道路的北侧，那面积有82公顷，也分为三期来施工。那最后在解说中心的部分也即将完成。另外在茄萣宫15的部分，也就在南子一至一号道路的南侧，那面积有46公顷，也已经在去年年底来完工，为禽鸟建构更好的栖息环境。在自行车道计划的部分，公务局也秉持着串联红河优质化的原则来规划到高雄自行车的路网，这边可分为海线跟山线两大系统，而目前也达到800公里。除了针对既有12条路线的优质化之外，也配合市政的方向以及铁路地下化等重大政策，要再增加200公里，这也分期分年来办理。我们预计在107年的千里骑乘的目标，营造最友善的骑乘环境。来是老屋建检实施的方案，公务局主动通知老屋建检补助资讯，也来唤起我们民众对自身的居住的安全以及耐震状况的了解。啊，这个申请的对象是86年5月以前的6楼以上的大楼，每栋建筑物的补助是8000元。那申请的期间是从3月1号到4月底，整个初步评估的报告也预计在这个月底来完成。那这次老屋建检，到4月底一共有1708栋，最主要是在三民区跟林雅区，整个补助的金额也达到1366万。那在土壤异化的部分，经济部中央调查地质调查日前的公告，高雄市的精度是25000分之1的土壤异化的浅试图。公务局除了配合成立工作站之外，也由专业大地技师来驻点，也来接受民众的咨询之外，更进一步也动用第二预备金来启动第二级的计划。那整个精度预计可以达到2500分之1的建制计划，整个经费共需2600万，也分为两个阶段来执行。那第一阶段是对沿高雄市及凤山、鸟松等18区，那这个我们预计在106年的8月来完成。那第二阶段是针对林园等20区来进行一个调查，那这个预计在107年的8月，这个也让我们市民有充分了解以及因应。另外在路平专案的部分，路平是市府施政的重点，今年公务局也成立一个施工中的巡查小组，也来加强一个巡查，严格的要求各管线单位在施工之前一定要通知在地的里办公室，在施工时也要有设置完善的交通设施，同时对埋设的深度也要符合一定的规定。另外在高雄长照行动计划的部分，也因应我们在520新政府建构长期照顾体系10年的计划，从这个曲线照片图来看，我国的老人人口成长的趋势在2018年将达到14%。在高雄长照工程的行动计划，就短期在105年到107年整个政策工具的创设，公务局未来会在研议制定高雄市全年通用建筑环境的自治条例，以及未来高雄处的3.0版的建筑计划。那第四专任计划的第11项，也就是增设国十东行衔接国一北上的匝道，为了改善点金系统周遭交通拥塞的问题，从大中路文子路口的预留的匝道衔接口，沿大中路东行衔接到国一北上的匝道，这个长有 1.1 公里。那布设匝道是以高架桥形式来布设，整个投资金额有6亿4200万左右，
那这个部分我们已经都完成的规划，也送到交通部来这一个审核当中。我们预定在明年的二月前来动工，也预计在2007年的年底来完工。接下来是四大区域建设的重点报告。在这四个区域已完工建设有61案，投资金额也达到52亿。在规划或施工中的建设，包括高龄整合长期照护中心、茄萣1至4号道路以及旗山区延平一路两侧的绿地等71案，整个投资的金额也达到127亿。首先是东高雄，包括我们旗山、美浓、六龟等9区的部分，已完工的有7案，投资金额也达到2亿6000万左右。在规划设计施工中的有8案，投资的金额有2亿7000多万。首先是警察局六龟分局厅舍重建的工程，而这个部分整个楼地板面积也达到6121平方公尺，整个投资的金额也达到1亿4200万，而这个部分也在去年的10月7号来完工启用。另外在六龟区公所、六龟卫生所新建的部分，而这个工程也预计在明年的12月来完工。另外在美浓斜眼交易艺文新建工程，这个投资金额也达到7400万，那这个也在去年11月6号也来完工启用。另外在旗山大洲国中的校舍改建工程，这是新建一栋地上3层楼的教育大楼，整个楼地板面积有达到3800平方多公尺，整个投资的金额有达到7700万左右。那这个预定在今年的7月底来完工。另外在旗山延平一路两侧绿地开辟工程的部分，那这个正在办理地上物的取得与地上物的拆除，我们预计在下个月的20号来完工。另外在北高雄的部分，这边包括我们桥头、冈山、阿莲等11区，那这11区已完工的有17案，投资金额也达到8亿2000多万。这11区的规划设计与施工的有12案，投资的金额也达到7亿3000多万。第一项是茄萣区1至4号道路的开辟，而这个道路的开辟现在目前正在办理环境影响评估的阶段。接下来是田寮区高38道路拓宽工程的部分，从长山路往西北到西龟桥，整个线宽是有4公尺，那拓宽之后也达到12公尺，那整个投资的金额也有1亿多，那目前现在正在施工当中，我们也预计在今年的8月来完工。另外在燕巢动物保护关爱区的新建工程，而这个已经在今年的3月也来完工。另外在阿莲区中路国小校舍新建工程的部分，这个新建地上3层的教室、视听室以及图书室，那这个我们也是预计在今年的下个月来完工。在冈山区阿公殿水库周边景观的改善，这主要有分为4期。那第一期自行车改善的部分，第二期森林公园的部分，这已经都如期如此的完工。另外在第三期跟第4期的部分，也就是纸本上所看到的 B 区跟 C 区，啊，这个正在进行地上物的迁移补偿及施工，那个这个预计在明年全部可以来完工。接下来是南高雄的部分，包括凤山、林园、大社等区，这7个区已完工的有12个案，那所花费的金额有9亿4000万。那在规划设计施工有26案，投资金额也达到22亿4000多万。首先是消防局第4救护大队及人武消防分队的部分，这是一个新建地上4楼，啊，这个我们也预计在今年的下个月还可以来完工。另外在大树区新建行政中心的工程的部分，这主要是为了配合大树区公所的改建以及相关行政单位共同建筑所新建的，
总楼地门面积有7700平方公尺，这个总投资的金额有2亿3000万左右。那目前我们也进行在细部的设计，整个工程也预计在明年的12月底来完工。现在看到的是大社观音流路巷的公园，以及南侧计划道路的部分。那这边有两个工程，一是公园的工程，一个是道路开辟的工程，都已经如期如此的完工。另外，在鸟松区澄清路、澄清湖风景区整建工程，这是采分年分期来施工。那第一期、第二期，也就是在103年跟104年，也都如期如此的完工。现在要进行的第四期，也就是目前由观光局在规划设计的博物馆。另外，自来水公司也表示，要配合市府的政策，由高雄市民朋友持续免费入园。另外，在凤山体育园区整体设施及景观改善的部分，这个也就是所谓我们凤山绿度新的计划。那这个凤山绿度新的计划是由公务局、社会局以及教育局合作的改造计划。那这边的工程有包括我们道路的开辟、园区景观的改造以及体育设施的改善。那这个总投资金额也达到有4亿7000多万，整个的工程预计在明年的年底来完工。接下来最后是都会区的部分，整个已完工的有25万，投资的金额也达到31亿6000万，规划设计及施工的有25万，投资的金额也达到94亿6000万左右。首先是海洋文化流行音乐中心，这是位在高雄港的11到15号的码头，整个投资金额有50亿。啊，这边分为两标，那第一标的工程也预计在今年的下个月底，就是6月来完工。那第二标的部分也预计在107年的年底来完工。继续是高雄市果菜市场扩建工程，这个就是由公务局跟农业局来合作的案子。这边包括有主要有涵盖有3项的工程。第一项的工程就是石前路的开辟工程。那石前路的开辟工程，也就是从林前路打通，直接衔接到捷明路。那第二项工程是排水防洪的工程，也就是解决宝珠沟沿线积水的问题，特别是孝顺街一带的积水。在这个工程里面会设置一个制洪池，这个制洪池的容量达到5万吨。那第三项是新市场拍卖交易的大楼，整个投资的金额有10亿9000万，那这个工程也预计在107年的7月要来完工。接下来是国防部第205厂的新建工程，这也是国防部前阵205厂，也可以说是整个亚洲新湾区最后一块的拼图。那在整个目前的进度方面，我们在就是今年的3月16号，也跟国防部跟我们市政府召开一个部室的研讨会议，啊，这个工程代办协议的条文也都有达成共识，而且这个代办也由我们公务局的新工处以及国防部的经备局在4月28号已经用印完毕。接下来就是古山区中山九如国小迁并校舍新建，啊，这个已经在今年的2月15号完工来启用。最后一项是左营区第二开辟工程的部分，啊，这个是位在大中二路跟翠华路，整个面积有0.77的公顷。这个主要连接当地具有景观以及历史文化的元素，它是一个以生态为主、整个休闲为辅的绿地的空间。整个投资的金额达到1亿6800万左右，整个进度也已经在今年的4月来完工。公务局在陈局市长的领导之下，致力贯彻区域平衡、全林环境、生态永续以及减碳创能的新的幸福高雄的政策。以上报告完毕，谢谢各位。谢谢赵局长的业务报告。接下来我们请地震局的黄局长业务报告。
议长、副议长、召集人、各位议员、理事先生，大家午安。在还没有报告之前，我来介绍我们几个异动的主管。第一个是我们征收科的王宇林王科长，第二位是我们政风室的李旺正李主任，第三位是在议事厅外就是冈山所的主任林世松林主任。谢谢。对不起。接下来我来就地震局的一个业务向各位这个议员女士先生来做一个报告。这非常荣幸能够在贵会的第二届第三次的定期大会来报告这样的一个地震业务的一个推展情形，并且呢聆听指教呢十分的感谢，也代表地震局全体同仁呢感谢议员过去对于地震业务推动的一个支持跟监督鞭策，让我们的地震业务都能够顺利来推展。那我的报告大致就是分为三个部分，一个是基本的资料，一个是业务执行以及未来的一个方向。那本局一向是秉持着开发地利市民共享的一个施政方针，以地级正确、地价合理、地权调和、地尽其力推动地震资讯迎合一化的一个时代潮流，作为我们推动地震以及土地开发的一个施政目标。因为本局的一个业务呢都跟民众的财产权益呢息息相关，所以以下呢我会报告一些数据供各位议员女士来参考。在地级业务方面，截至104年底全市已经登记了一个不动产的一个件数呢有140,685件，那么建物呢有975,000多栋。那么上半年就是104年下半年的这个受理登记的案件呢总共有140,000多件，那其中跨所登记的案件呢有22,737件，这个可以减少民众往返的一个奔波跟节省他们的一个时间。另外一个减少民众往返的一个政策呢，就是以全国各县市政府合办登记测量案件代收代寄的服务，在上半年也就是去年的这个7月到12月半年的时间，共受理了3,090件。另外对于地级布测的一个扫描、不动产的纠纷调处、地级清理的一个标售跟未办继承的辅导呢，我们也都积极在处理。那在测量业务方面，在104年下半年所受理的一个土地户账跟建物测量呢，大概都在11,000多件左右。那么在地基土重测方面，我们的这个地土重测的办理的绩效呢，非常的优良哈。在改制以后到现在，连续5年呢，都获得内政部的一个评核为优等，也就是年年优等。那么去年办理的一个面积呢，有1,913公顷，11,294笔的一个土地。在这边特别要跟各位议员女士先生报告的，就是我们局里面开建制了一个行动地级图志的一个定位系统。这个系统呢，也另外一个名称叫做土地公随你行台语公公这特地公对你行那这个主要是提供给府内外有总共有101个机关作为外业会刊刊灾合法农地农用证明公有土地管理以及地价税减免勘查等等的作业来使用，可以减少民众申办会刊的时间跟人力，这个成效呢非常的一个显著。那这个系统除了这个获得金图奖金界奖以外，另外在上个月也获得国发会评选为第八届政府服务品质奖这在地价业务方面，各界比较关心的就是今年105年的这个公告地价跟公告限值，这两项呢是反映房地产景气荣枯及有关民众土地税负公平的一个政策，影响都非常深远。为了审慎来办理调整的作业，
在各位议员的关心以及我们陈副市长的一个指导下呢，召开了公听会，地价业务汇报，广泛的听取各方的意见，也多次的一个会议来讨论，并且呢，依照内政部他给我们的一个函示，就是说今年公告地价的一个调整幅度不应低于103年到105年公告限值累计的一个调整率。另外，我们也参考了这个五都的一个调整的一个状况，然后提到这个地价评议委员会里面由陈副市长主持逐区的各行政区逐区的来检讨，最后评定105年公告限值的平均调整幅度为6.91，公告地价调整幅度为32.52，都如期105年1月1日来公告。另外，在实价登录方面，去年下半年申报不动产成交价格的案件总共有19000多件，结入率呢有89.4%左右。那么在地权方面，截至104年12月底呢，本市登记有案的私有耕地375租约共有1075件，那面积有359公顷左右，都由本局来定期督导。那么至于这个私有耕地的，我们内测管理的有2128笔，面积有551公顷。那在不动产交易的业务方面，截至去年12月底呢，全市不动产经纪业开业的有655家，地政市开业有1256人，荷花不动产经纪人证书的有1017张。为了化解不动产消费的纠纷，104年下半年共协处了成屋中介消费争议有52件，其中18件呢达成了和解。我们在积极的化解这些消费纠纷，确保民众权益方面，我们都尽全力的来促成，以保障这个不动产交易的安全。那么在地用方面，市县合并以后，大概有80%以上的这个非都市土地，为了确保国土资源的一个永续利用呢，本局审慎来办理编定，在104年下半年办理非都市土地编定有210件，违规裁处的案件有209件。那么在征收方面，我们都知道土地是各项公共建设的一个基础，为了配合各机关新建公共建设，本局呢积极协助府内外各区地机关取得公共设施用地，在去年下半年呢，征收的土地有655笔，面积有142公顷，拨用有309笔，面积是309公顷。那么在土地开发业务方面，本局就改制以后所勘选的一个开发区，无论是市地重划或者是区段征收，皆积极的来配合市府的一个政策，加速来推动，以提供产业的一个发展基地、都市的发展用地，有效的来促进土地利用，实现涨价归公、开发地利、市民共享的一个目标。那么像这个为了配合亚洲新湾区，我们在这个地方呢，勘选的有7处的一个从化区跟1处的区段征收区，总共面积是126公顷，希望能够加速协助推动产业的升级。另外在交通节点方面，就配合铁路地下化，我们也有2个从化区，就是高雄车站第71期跟凤山车站第85期。另外在高速公路88快速道路这个下面呢，有1处的一个南城湿地从化区，这个是第77期的一个从化区，面积也有34公顷，那个已经在工程施工进行相当的顺利，那分配的部分呢也已经分配完成哦，现在正在做那个这些分配意义的一个处理。下面这一张图呢，主要是我们这个勘选开发区的一个总图哈，公办从化有22处，面积是341公顷，区段征收有10处，总面积有430公顷，另外农地从化区有1处。那么在这边当这个
区段征收的部分呢，这边必须要跟各位议员女士报告的，当中有三区哈，经过都市计划检讨以后，有的是维持农业区，那有的是这个，市都委会里面就暂时就维持一个农业区的一个形态，那我们的工作的步调也会因应来调整。接下来，那这一张图呢是开发区的一个分布状况，黄色呢是公办从化，绿色的是区段征收区，那以下呢我就亚洲新湾区铁路地下化沿线活化国公营土公有土地等重点开发区，以及这个各行政区里面比较重要的开发区呢，重点说明开发的一个进度。在亚洲新湾区部分，刚刚也有提到哈，为了配合亚洲新湾区的一个建设，我们在这边呢有勘选了七处的一个从化区跟一处的区段征收区，面积126，刚刚也有提到过这个图。范围就如图示。那当中呢，第60期的、第65期的、第79期、第75期的这个从化区已经都完成了。那进行当中有70期的，就是中石化，就一心路的中石化，还有这个80期的，也是在这个79期的上半部，跟83期的，都是在79期，就是成功路以西的两个从化区呢，都加速在办理当中。另外也有3期会陆续加进来的，就是我们有定的88期，也就是台塑，还有90期的中美加急，以及时代大道北侧的中石化，另外一个厂区呢94期，面积有48公顷，也都陆续会加到公办从化的一个行列。那另外205兵工厂的部分，刚刚两位局长都有提到过，我们的部分呢就是区段征收正在办理公益性跟必要性的一个作业。那在铁路地下化的沿线方面，高雄车站第71期，这个在从化计划书呢是在今年的3月1号到31号呢公告期满。那么公告期间，当然有一些地主对于这个都市计划以及从化都提出多项的一个反映意见，那么地震局这边跟都发局呢也等相关的局处正依照陈副市长的一个指示，严拟解决之道，提到都委会里面去审议。另外第85期的这个是从化区凤山车站这个部分呢，因为内政部他要求要取得台铁的一个同意都市计划规定的从化负担以后再来审议，那我们也多次的请台铁来协商，但是进展并不是很顺利哈。目前我们也在函请这个交通部来协调。那在活化闲置的军区土地方面，我们从化以眷村为主的一个从化呢，分布陆海空哈。像81期的大寮眷村，这是陆军的；那87期的冈山大鹏九村，这是空军；第93期凤山工协的，这个是海军的这个部分。另外89期的少康营区呢，我们也加紧的一个作业当中。刚刚李局长他也有提到过。那么跟各位报告的就是87期的这个大鹏九村的从化区，在今年的4月11号，内政部已经核准办理。那我们现在正办理这个从化计划书的一个公告，公告的期间从今年的4月29号到今年的5月29号，公告30天。那在5月19号呢，要来召开从化说明会，接下来就继续展开的整个从化的一个作业。那下面就是有一些行政区方面的一些重点开发区，像第69期，也就是唐龙这个砖窑厂附近的这个从化区呢，它工程是在去年的11月15号已经完工了。那整个30米的原道美渡路呢，可以直通到中华横路。那分配的成果也已经公告期满确定。那78期呢，这个原来是文中市是学校用地，这个变更都市计划改办从化的。那么从化计划书也在去年的12月10号公告期满，目前正在评议从化的一个前后地价当中。在南子区方面，目前在办理中有72期，
72期的从化区，那72期的这个工程呢，在103年10月开工，预计在明年的6月来完工。那从化的成果呢，早就已经公布了哈，已经公告期满确定了。那82期的部分，现在呢就是有一些连外的工程，正由新工处来加紧施作当中。那仁武区的主要有84期跟92期，84期就是公五之三哈，目前工程呢都进行得非常顺利，我们的一个分配作业也加紧来赶办中。那92期的从化计划书，就人行段的部分呢，已经送到内政部去，就整个从化区已经从化计划书已经报到内政部去审核中。那鸟松的部分74期，它这个是文大用地的旁边，那因为需要办理水保跟环评，那这两项作业都还在办理作业当中。另外凤山还有一起77期，刚刚也提到哈，那工程的部分是到106年6月才完工。那从化的分配结果是在去年的12月24号就已经公告30天期满，那整个异议的案件呢，陆续在处理，已经处理了相当多的一个部分，总共17案，现在只剩下零星的一个个案。那小港的部分，小港航空站北侧的86期的从化区，这个出预审的部分也获内政部通过了，那等都市计划发布以后，我们再正式的报从化计划书到内政部去核定。那在区段征收的一个这个部分的业务的部分呢，因为高铁南侧跟九番埤两侧的农业区区段征收，经过内政部这个都委会大会他已经决议维持农业区了。那大寮主机场西侧区段征收区呢，在市都委会讨论后建议是暂缓来办理，所以这三处的一个区段征收区呢，这个步调呢是要稍微做部分的一个调整。那另外这个吉安农地从化，这个整个分配的成果跟工程的这主要的工程都已经完工哈，都已经交给地主来使用。那么剩下的就是比较属于零星的一些补排补路的部分呢，在也就是第三阶段的一个工程，在104年10月8号开工，那预计在今年5月来完工。那另外对于农业农地从化区里面农水路，104年呢，我们也编列了8000万的一个经费，分别由本局跟这个农地从化区所在的区公所来执行。那么总共由本局来施工的农路有92条，那另外也应用农委会的补助款1000万来改善有25条的一个农路。那除了这个工程以外呢，我们对开发区品质工程品质的一个查核呢，也相当的一个重视。在下半年呢，我们也稽核了十九处。另外，我们土地的一个标售，从化区网的一些底会地跟标浪售地的一个标售，过去因为景气比较好一点所以标售绩效比较好。那因为这两年受到这个外在环境的影响呢，那去年标了两次呢，投标的金额是6.48亿，是我们需要再努力的一个地方。那今年第一季呢，我们也投标了4×3，也标了3.2亿左右。那这些盈余款，如果有这个需要从化区的附近有需要建设的话，可以用这些盈余款来支援市政的一个建设，这就是本着取之于民用之于民的一个精神啊。所以104年下半年呢，我们支援的市政建设的也4亿2900多万。那另外，我们属于地震的一个比较属于我们的一个强项的业务，就是地震资讯。那地震商电子商务在去年下半年，我们跟这个中华电信数据分公司分摊营收的部分呢，也有2986万元左右。那除了这个以外，我们在这个增修的一些网络的 APP， 还有利用
行动载具呢，提供民众更这个贴心的一些服务。另外，我们在去年的7月31号起呢，可以使用自然冷的凭证，在全国四大超商来申请这个地震电子誊本哈，电子誊本。除了这个网络的一个一些 APP 的一个系统以外，我们也致力于这个资讯安全的一个维护工作哈，所以在去年我们也通过了这个 ISO 27001的一个认证复核的一个工作。那整个地震资讯的业务连续9年都获得内政部考核第一名哦，这个是相当的一个不容易。那在未来的重点方面，在开发方面，我们要继续的加速办理现有开发区的一个开发，另外也要持续的勘选适当的地点来进行重划区段征收，促进都市的一个均衡。那在地级业务方面呢，我们会持续扩大推展跨所登记项目办理地清的一个业务。在测量方面，我继续来整合地级图谱，加速地基图的重测。在地权方面，我们落实不动产经济及地震市的管理，保障交易的一个安全。那在地用方面，我们依据非都市土地使用分区及使用地的一个编定呢，落实来管理。那在地价方面，审慎来办理这个106年的一个公告限制的一个作业。那在资讯方面呢，我们会继续深化各项资讯资料的一个加持应用，拓展电子商务。最后，来跟各位议员女士报告的地震的业务是比较跟民众权益有关哈，而且比较这个琐碎一点，但是这个都跟民众的一个财产权益都非常的一个相关，而且也关系到市政的一个建设。所以我们因应这日益变化的一个这个环境呢，我们也不断的推陈出新，提供民众更方便更迅速的一个服务，期盼各位议员女士先生继续给我们支持与鼓励。报告完毕，谢谢。谢谢黄局长的业务报告。那现在进行公务委员会议会议员的质询哈。那第一个，请黄淑美议员发言，时间20分钟。主席，咱公务部门的起护团队，大家好。最近台湾最夯的问题，都是在讲居住正义。其实居住正义呢，包含了房屋正义、土地正义，但是我们看到政府其实有在关心人民居住的权益，所以才会很坦然地去谈居住正义。那我们也很期待说，在都市计划里面呢，这个在谈居住正义的时候，可以兼顾人民的权益，又可以保障居住正义。我们知道，如果一个城市接下期哪怕蜕变，有时候我们会透过都更或者透过这个整体开发来让整个城市脱胎换骨。首先我想请问一下，我们整体开发分为几种？来，地震局局长，局长，咱知影讲，咱若要透过讲，譬如讲咱的农地，吼，农地变成住宅区，往往你们都会透过整体开发来进行。请问一下，这个分为几种？好，谢谢主席，谢谢黄议员的指教。在我地震局管辖的一个范围里面办理的这整体开发，主要是湿地重划跟区段征收。湿地重划跟区段征收，你可不可以用最快速可以让人民知道什么是重划，什么是区段征收？重划基本上它是一个地级市的一个整理，就是说在这个地区里面，它的一个公共设施由区里面的土地所有权人共同来负担，是，然后
这个整理完了以后，再把土地呢寄库负担以后分回去给土地所有权人，这个是从化的部分。那区段征收的部分，事实上它也是一个开发的一个手段，只不过它是全区的土地征收完了以后，民众他可以选择领地或者是领钱，是领地或者是领钱。他如果要领地的话，这个叫做底价地，将来用抽签还是可以分配土地给他们，把这个整个地区呢做一个完整的整理规划开辟，然后这个分回土地所有权人以后，缔造这个地区的一个发展。所以跟农地的开发是没有关系，就是农地开发也是可以用湿地重划来进行，是这样吗？农地重划的话，它是用农地，它农地重划它是主要是就农路啦、水路啦一个整理，它跟湿地重划是不太一样的，而且所以叫区段征收吗？如果农地的开发，农地的开发它是大部分都是用农地重划，它没有用区段征收，没有用区段征收，用区段征收是农业区变更为都市计划的这种整理开发地区，它是用政府它是规定要用这个区段征收来办理。好，所以你刚讲到重划，就是参与分配的人已经负担了公共设施，是不是？所以你的公共设施包含了道路、公园，甚至有的时候你会开辟学校，是不是这样？对，它重划的法令规定，它有十项的一个理应性的一个法定负担，是啊，计划这些负担以后，再按照它的一个位次和分配的一个原则分回去给土地所有权人。那请问一下，人行道是公用设施吗？是也在加在里面的公共设施吗？人行道它如果是属于道路的一种的话，一部分的话，那当然是属于这个法定。所以你们在开辟的时候已经加在道路里面，是不是这样？它如果是属于道路的一个部分啊，在开辟道路的时候，那你们就会加在里面，负担就会多一点，所以是加在道路里面的一种公共设施，是不是这样？意思就是你如果是属于，一定你免惊，你免惊，你得罪别别来局处啦哈，你得以你的为主啦哈，因为我们规定的同仁哈，很清楚的告诉我，就是公共设施人行道也在开辟的时候已经加在道路里面，就是说你开辟道路的时候，你已经有考虑到是人行道的部分了，是不是这样？来，对，是嘛哈，是这样。好，所以你先请坐下。所以在地点位时呢，这个政府呢拿了人民的土地，所以他就会去开辟公共设施。那公共设施包含了道路，包含了这个公园，好，所以人行道的部分也是包含在道路的里面。那接下来我想请问一下，你怎么分配？你安怎分配给这些人？就是说你分配时，你的基础是什么？来，安怎分配？我要拿多少分配，你怎么分配？局长请回答。好，谢谢主席，谢谢黄委员。是一般从化在分配的时候，它大概有三个分配啦。是第一个就是原位次，原位次，原位次就是你在这边的土地你就会分在这边，是不是这样？就是说它从化前的一个土地，它如果是在这个结构里面，原地原分配，在这个结构里面，他看你相关的位次来去分配这个原位次啊。另外一种原位制，就说你这个原来有从化前你就有合法的房屋，你不妨碍都市计划，你不妨碍工程施工跟这个分配的时候，就是分配原地在原来的地方，但是要扣负担。你如果没有土地可以扣的话，那就必须要缴差额地价。是。那另外一种呢，就是原来在公共设施用地上面，这叫无位次。是。无位次的话，你不可能分回在原来的这个公共设施用地上面嘛，所以你必须是这个由主办单位按照这个分配的一个情况来调整。好，给你请坐来哈。简单的说，就是分配的比例是不一样的。好，为你分分了地主为分七十，阿毛分三十的，好，这是看当初时这个土地的价值来分啦哈。当然有的高的，有的低的。那其中这些的部分有包含了两个负担，你爱负担公共设施的负担，再来就是工程费用的负担，好，所以才会剩下来的分配给人民。政府拿的是底会地，这个是很清楚的。来，我要来讲一个例。我有一个陈情者，他呢100坪的土地，经过重划之后呢，
它分到四十坪，一分就四十坪尔啦，哈，分到四十坪呢，伊甲隔壁人吼，当初时，伫旧年时，旧年初，伊就来申请建交，结果伊隔壁人吼，旧年就起好啊，哈，他整个建筑线已经盖满了，换到他要盖的时候呢，政府说不行啊，你要退缩一米半。伊就甲伊讲啊，我你爱退求一米半。这个陈情人呢，就说为什么我隔壁去年已经盖好了，我卡把你两个月娘，我差两个月娘，谁那差价侪，谁那伊也免退求，我诶爱退求一米半。这个是一般民众的想法，他认为说啊，得得建桥安尼去安尼请出来，谁那伊也去好啊，伊无代志，我诶政府要要求我退米半来。我要请教咱的地法局，你退米半的用意是啥？你的用意是什么？为什么要退一米半？来，李局长，请答复。好，谢谢主席，谢谢黄议员。我想退一米半也好，那个本来在都市计划它就有规定，本来就有了，就是一些规定的一些像必要的退缩。是规定嘛？不是法嘛？哈，是规定。法里面有授权，在三十九条，都市计划法三十九条里面有规定，就是为了一些像一些，我看跟条文，就是对于都市计划区的部分，然后我们对于那个土地建物的使用、基地面积或基地内应该保留的空地之比率、容积率，还有基地前，那你用意是什么？是让它更美观吗？其实不止美观啊，我想第一个就环境品质来讲，就通风、就采光、就通行、就防锈灾等等，它一方面也是提升整个居住品质。什么时候制定的？什么时阵你定安尼？都市计划法就在嘛哈，民国八十五年对吧？都市计划法不是八十五年，都市计划不是都市计划法，你的退缩的。我跟议员报告就是说好，澄清湖特定区的退缩，你什么时候定的？你什么时阵定的？澄清湖特定区是从民国五十八年，1969年，它拟定时，它已经有规定住宅区的前院、后院跟侧院的深度的一些退缩的相关规定。是，好，你先请坐下，我要告诉你，其实那时候澄清湖特定区所有的官员认为，这爱对比国的路行啦吼，咱就是爱吼，拢卖有设围墙，吼，都不要有围墙，然后开放式的，然后要求你那时候。是退两米半，退两米半啦吼，啊，让整个景地安尼较水的。但是局长，你是台湾人，你唔是美国人啦。如果你来住喺厝吼，讲叫你车停伫外口，你敢买？你当然嘛爱甲围起来做车口，敢唔是？你一定想说，我开什么车，我袂使让别人知影啊。而且我车停伫外口，对我来讲是危险的啊。吼，所以我要甲你讲，这观念是无同的。吼，你袂使对美国的观念来行。所以才会到了三通的时候，你们要把它改成1.5米，哈、哦，起码的工爱退1.5米啊，哈、哦。你刚刚跟我讲的，在城市美学的观点，哈、哦，你拢认为安尼会较水，就等于你才拄啊看安尼啦，哈、哦。大家拢在问啦，是哪伊旧年去的，伊会使啊，我袂使啦，你知影原因无？哈、哦，现在也使，我袂使，我会等伫遐啦。因为你叫我退米半，我都无做了退米半。因为我话甲伊话同款，我是五米的深度，我是要做车库。如果你啊叫我退米半，剩3.5，我的车停袂入去啊。所以我只好把它荒废在那里。可是隔壁的人一段也当停车，哈、哦。来，我告诉你为什么。你啊看我头拄啊讲的啊，我的朋友，我这个真正的人。100坪，一分40坪回来，你现在又叫他退米半，就是说他可能有可能剩35坪而已、哦、你政府一再的剥削人民的土地，你中文时他就已经增设人行道了，再来你又叫他说你又要退一米半让他做人行道，这政府是差了你啊，哈，不用经过征收，我没经过你一个办法，一个实施，一个规则，你就说你要退米半来给我做人行步道，这个跟大埔的政府有什么不一样？你就经济公叫人就要退给你啊，所以你甲看这些人把房子整个不能交屋，自杀的、倒闭的、哀声载道，局长，政府是要替人民解决代志啊！来，我阁甲你讲，是安那隔壁会使去，我袂使去的原因。好，我来替你们讲。
历任的公务局长都认为这是不合理的，建户不能要求人民替你拼，因为你如果要拿，你也是要政府的地来拿，不是叫人民来拿。所以历任的公务局长没有执行，是因为他认为不合法，这不合理。为什么说现在会要执行？来，因为公务人员拼的就是他退休后的退休金。好，咱即马唔免怪讲吼，对一个公务人员安那啦，吼。现在的公务局长是事务官，事务官，伊咧拼，伊就是拼讲伊以后也当领到退休金，吼，也当月退，也当一次退，但是他就不愿意违法，好，所以伊的依法行事，因为你把他定在那里，你的规定改规定底下啦，他就必须要跟着你的规定走。所以伊不爱违反，所以我伫遮要甲咱的都发局局长讲，局长，这个已经违宪了。好，为什么说这个已经违宪？来，咱来看这李永然律师啊，这有多无？这李永然律师对台北市的打房征税，他也认为涉嫌违宪了。为什么？因为一共这个你打房哦，不可以加在人民的身上，这个你要征税呢，要量人课税，你要有比例原则，而不是说你要给人课税课多少就多少。因为台北市你知道那时候有的人是征税给四倍啊，所以让人民受不了。诶，这李永然律师一共而柯文哲就马上修正了。好，所以从这个违宪的问题，我要跟都发局局长，局长，你已经违宪啊！好，这个是有所本的。我问过所有的过来律师啦，哈，庭长啦，哈，所有的都告诉我们，如果政府硬要这个退缩一米半的话，已经很明显的违宪了。因为来，为什么说违宪呢？我们用法来讲。你已经抵触到最高法宪法第十五条，第十五条有讲哦，人民之生存权、工作权还有财产权应予保障，这是十五条讲的，好，要保障人民的财产权。及宪法第二十三条呢，也讲到各条列举的自由权利呢。除为防止妨碍他人自由，或者避免紧急危难，维持社会秩序或增进公共利益所必要者，不得以法律来限定。好，来，您有可能跟我说，欸，我这就是公共利益啊，来，我现在把你拿出来要让人走，就是公共利益啊。好，再来，在宪法第二十三条的第一百四十三条第一项，它要规定哦，这个如果你要征收私有的土地，你一定要给地主相当的补偿。你一定要补偿人啦，无你讲哦，你已经定位啊，我土地拢一定补偿人，拢一定分给人啊。你即马你甲我讲，我阁要地米半，吼，来做人行道。政府哪有一个地剥了两层皮啊？我一百平，我都存四十平啊！你即马阁叫我存三十五平，阁五平，吼，你做人行道，所以很明显的违宪了。局长，我想请问一下，你要退一米半，你可以反驳我对你违宪的来解释吗？来，局长，请答复。啊，谢谢主席，谢谢黄议员。我想我不是法律的专家了，是啊，我仅就我自己的了解跟议员做一个说明跟报告。那我想先从一开始来讲好了啦。那首先这些要求退缩啊的部分的规定，那个是全国的一个要求。那一开这个不是高雄市独有，那这些先跟议员说明。那这个东西的决议大概是在。之前是有一些规范在都市计划书图里面，那都市计划书图其实它等于 相当于所谓的法规命令，那它是根据都市计划法来授权去做这件事情。是。
好，那我想第一个先说明，就是说这个不是高雄特有的案例，这是全国皆然。那议员所指的那个特定的计划区内，我们的标准可以说是全国最低的标准，其他都是在两米以上。嗯，哦，就是要求退缩两米，就是两米以后才能够设围墙，有些甚至是严格的不能设置围墙。啊，好几个计划区我都可以举例出来，那个我想我之后再提供给议员。是，哦，那第二个部分就是当我们在看这些事情的时候，我们先要先界定说这个行为行使之前它到底是这些法规的命令的要求是在这个建筑行为之前还是之后。我想如果是在他建筑行为申请，从申请之前他就已经知道这些规定，他也按照规定送了建造，进来申请建造，是啊，也按照规定来申请使照，然后这样子的话我想不会有这个疑义。好，好，所以我们先你们认为是他们没有执行是渎职吗？你的讲法是这样吗？不是，我现在不是讲这个东西，因为这个我是说先界定所谓的非法合法这个东西，就依照那个时候的法令，我想每个人都有守法的义务啦。嗯，好，那就宪法层次来看的话，我想宪法十五条是规范了说我们人民的一些相关的一些权利必须要受到保障。是。那和宪法同时，刚刚议员有提出来，就是二十三条，他也有。所以你要用公共利益来讲吗？是这样吗？他是公共利益来讲。他是公共利益，那公共利益后面还有解释文哦，来，你还要继续听下去吗？哦，公共利益是要以政府的土地为优先，而不是用人民的土地来做公共设施。哦，你这个公共利益的优先点是在哪里？你下面是公共利益啊？议员，我可以说明一下吗？就是先讲说，今天刚刚议员提到那个所谓的一米半这件争议，我想它不是公共设施的概念，它是法定空地的概念。我想这个是不一样的观念。是，然后再来，不管法定空地还是私。反正都是私人的地嘛，即马地吼较贵的一片两百万啦，较少二十万啦。啊，你讲叫我得爱配合行人走路，这样合理吗？我想有些是他所规定。局长，这个不是法，你不要用法来跟我讲，这个是都市计划里面的一个规定而已，所以你是可以改的，你可以用市县的法去改，你这拢会使改，你唔是讲哦，这是雕伫遮，这拢袂改者，不可能是这样啊。这不是法令啦，这不是法令啦，这是咱都是计划家己定的啦。我想说有，所以你告诉我别的地方也有，我清楚我知道，但是你要顺应民情嘛。你讲你伫澄清湖特定区，你敢有对一件事安尼？所以你即马甲我讲的，即马路行到一半，我形容这条街是水半的，啊来，再个人一地，这地无水，来，你继续看我的 PPT 哦，来，你看，有地方来一张一张看哈，你来看，他都要我甲你讲过这个。你旁边是盖到建筑线，然后这个你要我退缩，然后这一场，这个也是已经慢慢都在聊起啊，因为你跟我讲，再给两分钟，谢谢。好，再来继续来，这拢放底下啦，这拢规个拢放底下都在聊起，这嘛是啊，这你讲到遐汹涌，哇，这大家安尼城市叫做美吗？这个城市有水无？哈，如果来伊利亚来讲啊，好，我退给我你看，来，即马你行到遐爱弄到一间，过来，这嘛是同款啊，这弄到，安尼，这个城市是水啊歹，过来，如果你来强硬我退缩，好，我现在我的车子换不进去啦，我必须要把车子放在门口，呵，那又衍生交通的问题，好，你甲看，这顶放较济啦，这个人要自杀的，要倒的。局长，其实我今天讲这么多，我只是要你们有所依据，可以解决人民的痛苦。安内塞不？局长，可以解决吗？你认为可以解决吗？对，在法律允许的范围之内，我们都愿意来检讨。那不过我还是重申一句，举很多的例子，必须要先厘清它哪些是合法，哪些是非法的。是。那我们所有的规划都是朝更好的方向来去推进。我不能因为我们不会因为说那边现况是不好的，然后我们就宣布大家一起降低标准。你要出去看卖啦，你要出去看卖，有这侪地拢放底下，迄无水，搁有水帮阿谈啦。议员所指的澄清湖特定区的状况，事实上，他从一开始58年，我刚刚已经跟议员说明过，他就已经有相关的退缩。如果你再继续这样讲，那我是不是要说之前的没有执行是赌子啊？不是这样讲，就是对啊，你安尼一直讲，这民国几年就说啦，安尼这人拢唔得，拢袂做工课，
你现在要讲，就讲安尼，所以不要一直谈这样子啊。你讲安尼，我就讲，那公务局涉嫌渎职哦，他没有处理，是不是？所以局长你袂使安尼讲，来，我今天是要解决事情，你先请坐下哈、哦，我请那个干部局长来，局长，我知道你们高雄处做得很好，你刚刚报告也讲了。局长，请耽误。谢谢主席，谢谢黄议员哦。其实退收地它本身就是一个法定空地的概念，大家在建设界建筑师大家都非常的清楚，法定空地能不能建筑，大家都非常的清楚。以上。好，谢谢黄议员。接下来我们请李顺进李议员质询，时间20分钟。谢谢。咱的召集人哈，咱干部团队的所有的这个局处长，所有的团队哈，大家午安。咱议会先进啦哈，嘛大家午安哈。看到咱的干部部门的报告。真欢喜哈！看到咱的局处咧推动代志，但是代志的同时哈，互我嘛有一挂质疑啦，甲一挂担心啦哈，甲一挂无了解。我想我做议员都无了解啊，我做议员都会质疑啊，百姓哈应该嘛是会啦哈。所以本席今仔就几项啊事件来请教咱的局处长啦哈。伫即届的市长的施政报告开宗明义哈，市长就讲要甲咱的高雄市哈，伊即马上自豪的，就是咱局处长嘛，咱有讲过哈，咱的博尔特区、咱的轻轨、咱的会展中心、咱的流行音乐中心，这亚洲新湾区的建设哈，大家拢甲排伫第一位啦哈。但是这互阮嘛真欢喜，讲这伫阮的坚定小港看会到未来，但是敢看会到未来哈，本身伫遮有几项问题要来请教。今仔嘛真欢喜，看到咱的。干部部门第一个报告，咱的都市发展局局长，甲咱的第一项事件，促进产业经济发展，内面有五项，都有三四项，甲阮的选区有关系吼，甲阮的选区有关系，代表受到咧重视啊吼。但是市长，甲咱的都发局相关的单位，拢甲阮的选区吼，要来动作生产中心呐、啊，要来动作生产中心呐、啊，到底生产中心是要生产啥货啦？甲阮地方的冲击、甲发展、甲阮的就业，是有甲阮保障无啦？吼、哦！要甲新、要甲旧港，就是西雅湾、博尔特区遮、遮阳军港、嘉田啊这边，这旧港要来做生活中心哦，互阮嘛真新鲜啦！吼、哦，互阮真新鲜。好，袂要紧，阮拢支持。局长，我来请教一下。你的促进产业经济发展里面，你的第三项高雄港洲际货柜第二期里面，你有讲要新建新式货柜基地，以因应高雄港发展，提升高雄港的国际竞争力，这是几大一个码头？局长答复起来。第三项洲际二期，你要新建新式的货柜基地来因应我们的发展，你这个是指第几号码头？李局长，请答复。谢谢主席，多谢李议员。这洲际二期，它洲际货柜中心有两期嘛，吼、哦欸。第一期是已经完成啊，那是第六货柜中心。哦，六货柜。洲际二期是第七货柜中心。好好，安尼你已经进入状况，你请坐，谢谢。你的第一行要合组港区土地开发公司，今年的七月份要挂牌营运，你讲到六货柜。那讲到六货柜，话那讲透机，阮目屎就飞袂离呢。阮阿门港提供阿门港的土地，提供阿门港居民大的权益，拢互恁来做生产中心，好啦，生产中心嘛好啦，嘛袂要紧啦。但是你敢知影六货柜即马向咧经营？你即马阁要甲港务局合组港务公司、土地开发公司，唔通呢？局长，我甲你报告，我嘛甲咱的。中交甲咱的召集人报告，即把咱的选区哈，
六块龟是干部局 BOT 经营哈，这个 BOT 里面，局长你注意听哈，有咱的公务人员退伍基金投入10%，有咱的交通公务预算35%的投资，但是开发法的开180多亿，六块龟哦，开180多亿了后，即马。开开了交予阳明海运经营，阳明海运伫今年把10%的股权卖予咱美国港口公司，把12%的股权卖予日本的游船公司，把30%的股权卖予咱中国振龙公司。中国振龙公司什么来源？你敢知？中国振龙公司伫咱的六龟。30%的股权，即马拢因咧拍算，因咧化东化西，拢入资啦。哦，咱高雄市政府阁要甲因合作，30%的大陆振龙公司，一间叫做中国招商局，一间叫做中国远洋公司，一间叫做中国航运公司，三间30%的股权，即马六龟拢因咧化东化西，你即马七龟，干部局阁要十岁之位。搁要如法炮制，搁来招咱高雄市共同来用，搁搞阮的、搞阮的土地，搞阮要钓鱼仔的，搞阮要掠鱼仔的。前两个月、前一个月，阮遐渔民较搁咧抗议咧，恐吓的恐吓，利诱的利诱，安大安大，搁甲抗议搁往来。恁即摆七月份要挂牌高雄港务公司。局长，这敢通？港务局十岁之位如法炮制，即摆是安怎？冷冻伫这个交替的时，是不是大家要留下漂亮的身影？敢有必要安尼？局长你要注意一下哦，你茫把这个代志吼列作第一要项、第二要项、第三要项，要提升咱的竞争力，要把咱的生活中心。新古港，古港哦，中交啊，迄、那个张议员哈、哦，啊，这阮上认真的阿姐哈，张议员你注意哦，把迄油槽拢要迁来咱大南部，迁迁的土地吼、哦、来开发出来，甲咱的市政府来合租来，局长，你甲我答复一下啦，你敢知影这个状况？第二，高雄干部公司甲咱高雄市啊，这个合租的这个高雄土地开发公司，咱的股份是安怎？啊，六龟的股份你知影无？七龟的股份你知影无？来，请答复来。李局长，请答复。谢谢主席，谢谢李议员。我想这个有一些误解啦。首先，我一项一项跟李议员这边报告。首先，洲际货柜中心这个计划是交通部在推动的，它并不是市政府推动。哦，那是一个中央核定的计划。那它分两个阶段，就第一阶段第一期跟第二期。哦，那第一期已经完成，就是刚刚议员提到了。那第一期。好，第二个部分就是说，我们市政府跟高雄港务公司合组的这家公司，它并不涉及这个货柜码头这些的经营，也跟洲际二期这边是无关。刚刚在如同业务报告里面，我已经有提到，这家公司只是在面对就是港务公司有一些在我们旧港区的一些土地，我们不希望，我们希望说未来这些土地是属于高雄的精华的土地、水岸的土地。哦，它不应该是由港务公司或者是中央那边说了算，所以我们过去在谈四港合一合作，这样谈了很久，那所以这个是一个比较具体的，就是把未来这些港区比较旧港区这些精华的土地，能够透过大家合作的方式，最后是采取就是合组公司的方式，一起来让市政府让高雄市对于这些土地未来的转型利用，我们可以有主导权。那就资金的股份的部分来讲，请议员放心，这个没有刚刚议员讲那个问题。为什么呢？因为他整个公司的资本是总是资本额是1亿，其中51%是由港务公司那边出资，那另外49%是由市政府出资，所以它是一个完完全全的一个政府的公司。那因为股权的关系，所以51%是由港务公司出，所以它是一个100%的国营企业，是100%公股。所以这个没有刚刚议员讲那个问题，
那以上跟议员做个简单说明。谢谢。你的意思说七柜是属于百分之百的？是七柜，我们的公司那个第七货柜中心的未来的招商跟市政府跟港务公司成立这家公司是没有关系的，那个是由港务公司自己来进行招商。现在七柜在招商呢，你知不知道？我知道七柜在招商。因为你把我们定位为生产中心，你把油草要迁过来，然后呢，你就牺牲我们的居民的权益，然后呢，就把新的土地就开发出来了，新的土地再跟港务局，然后再来分享利润，然后港务局呢又把他的股份呢又卖给中资集团，哎，掏空公司呢，中资再入主呢，经验中呢，中央可以这样做，我们地方不能这样做呢，大家在变卖资产，大家在套利，不要把国家视为无物，不要中央到地方，我不动的，敢讲这种话哈。我无党籍的敢为我们居民讲这种话。现在啊，局长你请坐好了哈，肯定你请坐哈，不是你，你只是我们一个执行者了哈。我不来铁庆功，你在执行的过程，你应该注意这样。局长，我正式跟你报告，我们执政党籍的。我所谓的执政党，你家己想想看，多一动静的，你自己去查查看。正式提案，冻结我们高雄港的这个所有的投资计划、招商计划。一个立法委员叫做陈欧博，陈欧珀，陈欧珀吧，宜兰籍的。你正式看看，正式提案冻结我们这里的一个投资，这真严重的代志。你要搞市长跟你，拢要搞这个。把这个古港做生活中心，把我们的新港做中心，做这个生产中心，啊来牺牲我们的权益，这不通的，局长，这不通的，你注意哈，你去查查看陈欧珀的正式提案，讲得很清楚。局长，我特别来提醒啦哈，所以这和咱地方无关系啦哈，但是我们地方要表态，如果真的像陈欧珀这样讲的，卖给这么多的中资集团。啊，我知道的都是中资在这里处理六柜，但是我们不希望停止哈。我的意思不是说要停止投资哈，我的意思说你在执行的过程一定要注意这些细节，一定要注意我们啊居民的感受。我们提供土地，我们牺牲生活环境。等一下我还要报告到我们现在新港跟旧港两个唯一的道路，只有一个中山路。你现在又有什么又招商了什么大鲁阁道进来，那个交通你将来怎么办？局长，你将来怎么办？刚才怎样被改写？刚才怎样讲混事混化这个市政建设的这个门面？但是我们居民的生活谁来为我们保障？好，决定我最后要你讲哈啊，站在我们市政府的立场，站在我们市议会的立场，我们希望。我们市政府要有因应的作为，我们市政府要把这些查清楚，因为如果真的像我们立法员陈欧珀联合所有的立法员冻结我们高雄港的发展的一个提案，你查清楚，你把书面资料给我好不好？因为我查不到资料。好，你们都发局查查看，陈欧珀有正式提案，然后冻结我们高雄港洲际发展中心的一个发展的提案，有人知道这个事情没？都发局来。都发局的所有的长官知道这个事情吗？来，局长来。谢谢主席，谢谢李议员。我跟议员这报告我所知的部分啦，哈，议员的讲应该是第七货柜中心的招商案啦，也是洲际二期啊，因为洲际二期现在工程正在进行当中。不过港务公司它有针对洲际二期，就是第七货柜中心未来的营运，它现在有在进行招商作业啦。好，那他的未来招商作业，就是因为他未来是采取的方式是他要由港务公司在出资，然后再与其他的一些未来潜在投资者在一起合组一家公司来作为第七货柜的经营。那这个案子因为他们有提案到立法院的预算的部分，那我据我了解，就是说那个案子是除了我们的市政府跟港务公司合组这家公司在立法院得到委员们的支持以外，其他的案子是暂时被冻结，所以议员讲的是没有错，但是不是陈欧珀立委提案的我不清楚。好，那所以这个以上，因为事实上我也不方便帮港务公司做太多业务上的叙述啦啊，所以但是我们会，我没有反对，
我也是希望我们地方来建设。市长的政策，市长的用心，我们都支持。你的这个领导的方向，我们也肯定。但是不要有像啊、为什么他要冻结我们第七货柜？讲的重点就是港务局十岁之位，如法炮制。我想根据我的了解，就是立法院冻结的原因，最主要是因为正值新旧政府的交接期啦。那所以希望说是能够在这个议题上，这些重大决策上，能够有一些空间，大家可以来做进行讨论。这个部分、哦、有机会我再跟你讨论、哦、好，谢谢哈、哦。啊，局长，谢谢。我拢支持啦哈，但是我要提醒一点啦，卖阮提供土地、提供环境、提供阮生活的品质，结果煞换中资啦。即摆是安怎？即摆是？是大家要安怎？大家是拢要，我会知啊。人敲电话给我讲，即摆是大家拢要脱散啊咪？即摆大家拢要走路啊咪？哦，这足恐怖呢啊，对嘛哈？我甲你免咧啦哈，我们支持，但是你要查清楚。哦，尤其是你七月份要挂牌了，卖好干部叫吼，甲咱假算盘哩。阿门港的前尊人到即摆吼，你拢讲处理到足成功，但是阿门港人足怨叹咱市政府是安怎？因为吼，无共好好啊安置，无共好啊规划。好、哦，无共好啊交代，即摆来好，你若七号过落，你若个六过七过洲际二期石化专区、游艇专区落吼，我看连大南部都爱走，啊爱走要安怎？恁有法度通应付几万户的咪？恁要安怎？因即摆要异地异地，咱有法度无？爱煞想办法，要赶快符合我们居民的需要。哦，都发局这里哈，赶快哈啊，因应很多的作为，提早作为了哈。你即摆伫第五项吼，你的啊经济发展的第五项，你有讲到局长有报告到吼，要启动小港特仓区的开发哈。就我刚刚讲的，市政府的新的一个啊新港跟一个旧港唯一的连接之路，只有中山路国道七号进入了二阶的环评，现在每天我若即摆要等伊哦，等伊到小港哦，等伊可能较好等伊，一早要出来一点钟。那大南部遐居民、红鼻头的居民、店仔后、店顶遐居民，若要来中区看病吼，干那坐车吼，坐要几点钟呢？干那挂号都袂赴来好，要来要疏解我们机场北侧开辟新路，啊，疏解中安路甲中甲这个中山路口的压力。本席伫遮吼，有一挂建议，这是啊，这个路口吼死亡的情形真严重吼。昨天我伫市长的施政报告内面都有甲你讲过吼，来遮。这就是咱的啊大鲁阁道哈，目前要招商的所在，正有一个三国通道要来哈。这间复兴公厨足奇怪，这间复兴公厨哈，伫家咧做米包、做面，哎、欸，那局长这边啦，局长这边哈，不好意思啊，局长哈，请看这边啦，不好意思哈，空厨哈，你刚刚讲的物流园区的 A 区在招商 ，BC 区哈，哎、欸，这个 A 区在重化 ，BC 区在招商。这条路几乎塌死哈！当初我们都发局在核准小港机场那个，因为跑道不足，把我们附近的啊这个农业区变更为机场用地。那个时候有附带开发的条件，他要留一条六米的龙路，现在也不见踪影了哈，不见踪影。那我刚刚讲的这个复兴空厨很奇怪哈，这个是机场用地，又不是工厂用地，在这里跟我们的。中山路在人车争道哈，在人车争道，它供应了我们啊高铁，供应了我们台铁，供应了我们南高雄。我现在以那个南高雄为例，七八间百货公司的餐点都是它在供应。甚至伫内面哦，机场顶管的耳机哦，哪怕有用意哦，都来这修理哦。哎，今麦这是哪？这是工业区咪？这里是工业区吗？这里工业区，它的路就在这里，它的路就在这里，所以本席伫家哈，我甲决定哈，你尽速的去规划这边的居民哈，生活在水深火热了哈，因为这的车太多了，是不是这里要开一条20米，还是30米的路哈？桃园机场哈，投资了5000亿了，好几千公顷的土地的开发，交通部投资了5000亿。那有什么蛋黄区，有什么蛋白区？我们这里连蛋壳都没有了，叫人出钱，对吧？如果这个道路开辟不方便，
是不是这一条有一个红马港道，有没有一个红马港路哈，把它开过来，然后呢，在机场这里哈，把它拓宽，拓宽为20米啊，20米路，好，咱的桂林、五里哈居民哈，甚至我们大寮、凤山地区要来渔港，要来中钢、中船，要来临海工业区的地方，经过这里，加隆塔西啊，高峰路早上塞车都塞死了，这个都是以前20年、30年、40年前的这个规划的老路，高雄县的时代的老路哈。中山路还大一点，那现在更危险了。你这个大鲁阁道建设下去更危险了，是不是？我伫遮吼，要甲咱的局长哈，尤其是咱新港处遮干部局长嘛，稍微注意一下哈。如果有这個，是不是爱来哈？是不是爱来改管哈？都要叫了哈。另外，派谁啊？搁一轮监护啊？我去那个太武哈，去太武去协调一个纠纷案件哈。我看人家那个太武乡那个山上哈，还是市区的道路哈，人家那个导标哈做得好漂亮，那个重视我们居民的安全的哈，那个用心哈，好难做干练的哈。但是咱高雄市哈，我看看我们的安全导标哈，破的破，倒的倒，落的落。结果我查了一下哈，好像编了今年去年编50个，今年好像也编几十个。几十个是要修理啥？人家那个太武乡一个转弯200个、300个，我们高雄市的死伤率那么多，到底我们各局处编了多少预算？采购新型的，符合我们公共工程需要的。针对这一点，我想我们几个局处哈，包括我们新工处，包括养工处啊，包括我们的地政局，你在重划市地重划区里面，自办重划、公办重划，还有我们那个农地重划里面有没有这样的一个规范？啊，是虽然者做者的呢？那个公共设施里面有没有这些东西？还是用旧型的？还是他有没有做都没有关系？来，我们先请都发局长好了。有关我们那个啊，这个怎么样来解决中山路这个瓶颈哈？解释完了之后，报告完了之后哈，那个地震局还有我们新工啊局那个我们公务局长代表就好了哈。李局长，您答复。谢谢主席，谢谢李议员。我想，大鲁阁草寮道这个东西，它不是一个粉饰太平的东西啦。我相信它是对我们前镇小港地区来讲，它是可以创造一些相当可观的产值跟就业机会。那它也是顺势让我们虽然有在小港机场这边附近能够有一些新的一些未来的新的气象跟新的一些动能啦。那至于它的交通冲击，我想我了解议员，包括说我们主席。非常的关心这个中安路这边跟中山路这个地方的交通的瓶颈的这个问题。那事实上，那个大鲁阁草寮道，他在申请的时候，他也有提出所谓的交通维持计划跟交通影响的评估，也经过市府这边的道安委会这边来申请，有通过了。那我想，这边我们的市府的相关单位应该会一定会要求这些大鲁阁来去做好他的交通的改善跟交通的维持，依照那个当初审定核定的一些方案来去进行。那至于未来议员，这个算是比较未雨绸缪去想这些事情。那所以我想，我个人的意见是这样子，我觉得大鲁阁草寮道它应该是要靠大众运输，就鼓励大家经由大众运输工具，就是我们捷运，它前面刚好就是一个捷运站，它也是位处于我们那个捷运场站的那个机场的土地里面。那我想，这样子来讲的话，可以疏解一些减少一些交通的问题，另外又可以增加我们捷运的运量。我想这个是一个，如果能够大家能够使用者能够朝这个方向去进行的话，那是一件好事情。那至于新辟道路，我想这个是中长期，我们要一个整体的评估，那也要等到它真正具体营运之后，我们有一些相关的数据，经过交通专业的评估来一并考量。毕竟我们新增越多道路，车流就会越多，然后道路的出口等等这些也会引起更多的交通冲击点。所以这些不是说议员提的方向是不正确，而是说这个我想有一些具体的一些方案，具体的实际的数据，大家来模拟分析研究一下，看看哪个部分是能够达到我们真正担心的那个问题，避免它发生。我想这才是正办。那我们会积极的跟
相关的交通单位，包括公务局这个、道路开辟的一些单位一起来协商。那不过这个议员提到的部分，就是机场北侧那些土地要开设道路这件事情，他未来哦，假设说评估有需要，还有同时也要去跟周边的地主来去协调，因为包括说有一些小港机场那个民航站，以及他那个土地，还有一些是私人的土地啦，我想这些都要多方面的来去大家的来互相沟通来了解。那另外复兴公厨的事情，我想这是小事情，不过刚刚议员提到，跟议员报告一下，复兴公厨的所在地它是属于机场范围，所以这个不是什么工业区或什么区，它是机场范围，它允许它设置的一个设施。它没有对外营运，它没有对外开放营运，它没有，它是提供给一些那个航空业者的一些。这我也专打给那个民航局啊。是，因此我们来了解看看，是，哦，是。地震局黄局长，谢谢主席，谢谢李议员的一个指教。基本上，我这是用巩固那个道民的现场的需要啊，诶，规范是用依据那个公务局他所规范的一些一个规范来施设啊，你像那施设进程嘛是经过。那个相关的单位审查过了以后，我们才去做的，所以不是每当回去不用被责啊。赵局长，请答复。谢谢主席，谢谢李议员哦。给我们讲的那个道路的反光这个导标哦，在整个道路使用上确实要来做一个加强了哦。毕竟我们在交通行驶上，交通安全还是很重要了。那至于这个反光导标的采购，你只要是符合国家的标准，我们都很同意来做来采用。以上。好，谢谢李议员的咨询哈。三位局长，我们李议员关心我们前镇小港百姓的这个安全哈，他未雨绸缪是非常正确的。我们都可以哈预知哈，这个草衙道开幕以后一定是交通打劫。现在哈轻轨都还没有开始，轻轨开始七分半钟。就开始有一班车哈，这下来哈，在中山路100%的哈就已经打劫了。那现在还没有，它只是半个小时一班，未来是七分半哦。所以啊，我们都已经可以预知了了哈，预知未来的中山路的一个交通哦是非常混乱哦。那我们希望大家能够注重哈，来改善草衙道这边中山路的一个交通的一个问题哦。谢谢李议员。那接下来我们由周中站议员咨询哈，时间20分钟。好，谢谢主席。公务部门的所有局处所长、主管、市民乡亲、各位议会的同仁。大家午安哈！我讲，我看了这些工作报告，金花这都花局啊，不只是都花局而已，所有的我觉得现在我们的官员大部分都是只有注重大的方向，啊，只有保护那些大的财团，对百姓的基本权利，尤其是。小老百姓越来越疏远，很奇怪。所以我看到这都花局的工作报告，
你最后写的新的政府有的新重大的什么经建政策，我看拢无。你到底是叫做国防部长，还是叫做财政部长，还是叫做这个经济部长？你有讲有什么国防的产业，国家级的什么离岸风电公司，国家级的投资公司，还有推动南部的再生，这个跟我们，请问跟都发局有什么关系啊？局长，你简单答复。局长，请答复。那谢谢主席，谢谢周议员。我想那个东西就是由新政府提到一些相关政策。那我们关注的部分就是说，因为它如果是一些重要的产业的话，它未来至于都发局来讲，它可能会有一些。我们有投资吗？没有，没有，就是说有一些用地的需求。那我们现在想说，第一个我们要评估说，到底我们争取这个东西，对我们高雄来讲，整个是不是有好的方，有的好的帮忙嘛？哈，啊，所以我的意思是说，有这些新的一些政策出来，那我们后续要就是持续的去关注。李局长，我跟你讲哦，关注是应该的哈，但是外公不要抱得太大的，有梦最美哈，啊，希望相随哦。不，如果美梦还好，如果是做白日梦，到最后全部一脱空，哦。啊，这个什么潜舰，我就讲说潜舰1500吨级的，干哪样？你还中华民国不会被日本欺负到，也不会被中国或是其他的这个什么打压的那么厉害。那个潜舰个做鬼只啊，那个好啊，啊，开鬼什么岛之鸟，那个都不用了，不管是岛礁，那个结果好啊，你那没有什么好讲，哦，做了再讲嘛。那我想有这个计划，当然最好啊。我就刚刚讲的。希望把小老百姓做好就好了，小老百姓的福利权益照顾好，包括地震局、公务局这边就拜托你们。等一下我讲的就比较小一点的，不要再天马行空的啊，局长，你请讲。第一个有关的土库八街，我跟地震局这边有关啊，土库八街，局长，你敢不敢得对土库八街？在高速公路旁边的那一条街叫做土库八街，沿着到385巷土库八街385巷，有一个我们土库金湖市所属的叫做文天宫的，叫文天圣门宫的那个地，市政府的公有的底价地，33、34起的底价地，啊，我讲在庙边，而且是三角落的三角形的地，地形奇特，面积不大，而且周边有一个叫做385巷的，交通很麻烦，请你们不要卖。啊，我嘛在这节双节记，后个再给我联营，啊，一看怎么土地又卖掉，怎么我就奇怪，啊，怪不我故意回看。我也看其他的这个什么，我们公务局的那些，哦，那些基层的那些游乐设施，公园的游乐设施，哎呦阿哥，哇，哦，高雄市政府开发三回啊，结果一问才知道，哇，赞的，你公共的都没落用，标出来啊，高雄市政府穷到那个土地也要标吗？在旁边的庙的旁边，哎，要徛路边庙边的地吼，那个要无地无人居的徛庙边的吼。无相当百余栋吼，那我初中站，我看我可能也不敢在，没有那种福分去住。要徛这徛栋，要住在庙边的，所以我都觉得吼，到底你们跟财团有什么关系？百姓跟你们建议的反映的道路安全比较重要。小巷道里面，如果他盖个3、4楼，那个什么道路桥车辆在进出，根本死角转弯处。都是很麻烦。黄局长，你是我正大亲爱精诚的大学长，啊，既然您这个卖出，当然不是你担任局长，哦，我看请你简单说明一下这个土地到底是怎样啊，要怎么改善，可能要跟公务局出来会看一下哈，哎，黄局长，黄局长，请当。谢谢主席，谢谢周议员哦。你讲的这土库八街385巷，这你若这是属于地会地的部分哦。当然，地会地它是以回收这个从化区里面的成本为主嘛，啊，所以以这个地点的部分，我坦白讲，你应该你还不完全那个地号多少，我可能也不清，
我都不了解你，不过你们应该讲，我是提出来跟你讲，我们邀请实地会看一下哈，我们公务小组有哈，那个列位，我想以后避免再有类似的情况，难免让人家联想到会有官商勾结、不法的这些情势哈，藏在里面。当然你一定都讲没有，我们都是公开。啊，我还讲过的，比如掏钱，这衔接这庙。它紧邻呢，不是毗邻呢，吼、哦，这刚好连在一起的，我实地去看就知道了哈，局长。好，我想可能你做局长，可能你都是只是盖章盖过去，你当副局长的任内发生的嘛，哦，因为你担任局长不久嘛，啊，这个既然土地盖了卖了，我想可能不在你任内，不过你也是当副局长的，啊，第一这个土地重划的业务是不是你主管的，我不知道了哈，啊，这个案。这个你就录下来，我们跟公务局办个会刊，因为旁边就是那些公园绿地，哦，公园绿地，如果你要土地都卖了盖了，没有办法改善，唯一的就是用公园的那些水沟地，看怎样来解决交通顺畅的跟安全的这个技术问题了。哦，基本上跟专员报告来讲，第一点本来就是要回收成本的第一点，第二点就是讲哦，以前大家迄电脑都是迄、那个。哎呀，局长好了，你请坐，因为时间的关系哈。高雄市政府穷也不会穷到说那一块只有五十坪的这些地了，哦，局长，外公高雄市政府底价地地震平均地权基金也不会穷到你那个只有什么几十坪的土地在卖不可，而且那些是歪七扭八的这个三角形的，这个不是很方正的，就是三角形的那些，哦。也是怪状的土地哈，基本上公开标准。来，给我们现场去看的时候再讲嘛哈，好吧？啊，局长，我再跟你讲哈，我们公务局今年有开辟一个叫做南子 A702 的公园绿地，这个土地在61年前哦，那个375减数已经存在80年以上的。我们右昌乡亲80年前开始都在那在耕作了，日据时代已经就在那边耕作，把你马家地方开始开发，右昌开发之后，那个地没有办法再做适当的那些农耕，它只有当然做水果，种水果，做公园，建筑这烟烟啊，还有那些什么杨桃等等的芒果，只能务农，不能再做，因为没有整个排水设施，没有办法，唯一的只能做这些果农。啊，所以你们在61年的时候编定土地，这个都发局编定的这些使用分区叫做住宅区，在86年的时候划定为第四种的住宅区，在91年的把它划设为变更为公园用地。94年的时候，我们就建议要进场开发，当然也做其他什么机关用地，我那时候也就讲很多，把它变更为哦，把右昌派出所、右昌地震啊，不是那户政事务所，全部都移到那边去，因为右昌街太狭窄了。但是没有办法，没有办法，所以在94年就说有土地要把它作为绿地开发，因为你91年既然作为绿地公园了，所以在94年有要开辟。要开辟的时候，主席在最后结论，因为地震局没有提出来，这是因为有关375租约的，所以没有编列预算，就请地主是不是同意他们开发啊？然后95年之后才开始逐年编列预算再补偿啊，地主可能有意见。等到了民国100年、101年开始登革热流行了，有人就捡起那边是什么怎样。啊，其实都没有什么，很倒霉的，就是开始连个100年开始一个，个104年两次几度，就是讲话要收回，要怎样，已经违反这个什么土地，哦，这些什么跟租375租约的这些，这变更什么使用，啊，靠山变更，果树都是在那边，只不过你们就把它照相照几张，哦，那个是叫做什么，有停车。有一两个车辆的停车空间，还有什么炊具？局长，我讲实际，我是农家出地出身，我觉得那些
不管你搭棚架有一两部车或是有几个锅具，我想我只是不是在那边居住临时的，那家叫做农地不可分离的设施啊，你都没叫过背景，你看该水工这些都是违规变更使用，什么叫停车场空间，这些什么叫做炊具，什么有些 在那边吃在那边住，禁锢两个都对没有对百姓比较有利的。所以现在农民那些租有租约的耕作者哈，虽然被你们片面毁约了，我去年底今年初也去开，去年底去开会去地震南子区公所租电委员会争议，你们提出来嘛，当然你的片面毁约你就再怎么争议 再怎么协调也没有办法达成，到你们地震局一样也没有办法达成，你就讲啊，就送给法院，现在百姓告了法院就回来请你们协调，因为有九十四年那些人家开辟的清澈赌场清澈什么都有，我想不像局长你们讲的地震局讲的只有片面的那些什么说辞，我感觉说像这个土地要开发好事情，但是对百姓几十年来已经在那边有耕作，因为时空的变化虽然没有办法这下就种菜、啊、种一些什么其他的经济作物，但是至少它也是水果果园果树很多，结果在今年105年1月25号、哦、我们公务局就进去开辟了，叫百姓出来，2月2号就开会，养工处的协调会，地震局也出来说什么不准随便阻挡，没有去什么提出假扣押之前，不然就是妨碍公务。哎、欸，您做这种代志，拢不给百姓安尼讲，我觉得你们是在湮灭证据，马上就在不管百姓的，全部都把那个2月25号地方法院法官要去看，没有什么东西了。你可能用相片有看，你们以后在庭上开会或是怎样也是讲，你们这些违规使用，已经这么没有耕作，啊，两件追个也是耕作啊，没错，是有几个停车空间。有一个小棚子一两部车，哎呀，那些都是百姓的，我想那个占了那1500平方、哦、那1500平以上的，你那个只有这区区的这几平，根本1%的那种东西那么计较吗？局长，我讲这些说是刚刚就是你们工作报告都很辛苦，但是对百姓的权利都没有在重视，都没有在重视，我感觉很遗憾哈，局长，这个案，我想希望在协调的时候，因为法院也退回，请地主佃农跟我们地震局相关事务的相关单位协调，已经在协调。那、啊、你跟我讲说在法院要判决，我感觉法院要判不是不可以，但是这协调就看你们有没有诚意，局长。你若想以要为百姓服务，无请局长简单答复。局长，请答复。谢谢主席，谢谢周议员哦。这件案哦，甲周议员报告，实际上伊真正就是不自认耕作嘛，所以才会有提到这个解约的一个会址他租约的一个规定嘛。啊，谢兄，你看你本来你讲你种水果也好啊，种果树也好啊，这个都可以，但是你里内底大寮啊，在起鸭啊，啊开迄个大寮啊，停车。啊，等等之类的，甚至那个土地他都没有善用管理人的一个责任，都去有把人把人去厝边讲去啊，像这种的话，都已经违反到耕地三秋租约的一个规定了，那当然要处理啊。啊，所以局长像你讲的什么被占用的，被什么的什么啊嘛是农业农畜牧啊，这个它是以种植耕地它就是种植为主啊，哈，就要再改的。不可分离，我不是讲很多是农业不可分离，是所以再改租约不够。我是现在很诚恳的跟你提出来，百姓一直再三的陈请，哦，就拜托你们当官的身在宫门好休息，能不能尽量站在百姓的立场，只要不违法。民国九十四年维持现状就是这样的，那时候就要开辟了，为什么十年后的今天你们认定就是这样？那、啊、这样以前的人全部不是都违法吗？都是你们局长现在的科长什么处长才比较有厉害吗？我想都是一样的嘛，他没有什么变化，没有什么变化，为什么91年94年可以，那
到104年、105年就都不行。我看这个是你们这些就是换了一个位置，就是换了一个想法了。我看这个都不对，拜托局长，我就跟你再三的提醒，身在宫门好修行哦，背了一大堆也没有用。我想就看你们有没有爱民，有没有照顾百姓，就是可以看你们的最后表现就可以看出来了哈。局长，你请请，我就拜托你就存好心了哈。再来，有关于澄清湖特定区、仁武这些是澄清湖特定区八卦寮段，有百姓提出陈情了，他里面有文小一，澄清湖特定区里面有文小一，当初在征收的时候，民国77年。省政府时代的高雄县政府，省政府第四第几号已经把它划定为要征收。78年的时候，省地权制的第几号已经征收了。它八卦寮段212-3、212-4、212-5、219等等的15笔土地，划定为国小。这些学校又预定地，结果为什么到现在还是变成叫做什么仁武的休闲公园？也奇怪呢，怎么会变成这样呢？所以我拜托，请地震局也好，都发局也好，你们提供那个土地，百姓是不是可以依照土地法第219条，如果违背使用当初征收的做学校用地？变成为公园休闲用地，可不可以依照那个土地法219条，依按照原征收的这些价格造价买回来？黄局长，简单给你请教，可不可以？依照土地征收条例的规定呢，哈，他如果征收完了又没有按照计划来使用的话，民众除了在期限以内规定的期限以内可以收要求收回以外，那如果超过期限的话，他也可以这个申请所谓的废止征收，但是这个是没有使用的时候了，哦，就是不按照计划来使用的时候。啊，可是没有使用，那要都以前讲是讲要学校的，现在变成公园，那也在使用，那个不要多用啊，啊，因为嘛政府赢呢。我这样，我看这个土地法219条，我看如果是这样，就给行政权无限的上纲，永远百姓的权益啊，拢属于拢变成政府赢。就像我刚刚讲的，那些我们南池 AA70002的那些绿地一样啊，啊，你引点公呗，你是违规的就违规啊，你怎样要强制收回，就要撤销你的这个375。我感觉哈，哎，局长，那请完了拢真麻烦，不然我请拜托你们提供。陈清湖特定区那些文小一的那些土地，到底当初征收的情况怎样？现在使用的情况怎样？百姓有没有办法依土地法219条把它这个造价收、造价买回、过回？张哥，你做一个明确的哦书面答复了哈，好吧？局长，谢谢。我想讲了那么多哈，最重要的，我们有很多重大的道路开发。包括国十道接国一的文慈路的那一些路段，哦，那个新的匝道，再有新台17线的开辟，包括铁路地下化，我在关心的左营国贸社区左营地下道天桥，为什么铁路地下化就不要把，就是要把铁路不要跟我们道路互相交叉，有什么平交道？最重要的就是不要天桥跟地下道，啊，假可惜，左营这个两分钟哈，左营地下道跟天桥，听说因为交通复杂，暂时没有要把它处理掉，我干嘛讲假可惜啊？这样就违背我们铁路地下化的美意呢，还是一样在那边，景观也不好看。然后整个很复杂，地方百姓的土地利用也是价值都很偏低啊！哦，因为在路边啊、在桥边啊、在地下道边的那一些根本没有商业行为，那个地价跟那些什么使用的情况都很糟糕，要经常这个什么吸废气，
而且有那些这个什么土地的根本利用价值偏低，那个全部都影响他们的权益。本家人路边啊一平，但五十万都变成存无三十万，因为恁厝都边啊一天桥地下道，没有办法好好的使用，那些都没有地利之便。所以我想我在这里拜托阿乔局长，新台十四线很重要哦，市长的政策，他不只解决大园中港地区、大右昌地区左营排水的问题、防洪的问题，对于铁路地下化之后左营地下到天桥存废也攸关重大。因为你只要新台十四线一通，这个天桥地下道就可以打掉，不用什么铁路地下化，因为那些海线的从趴过来之后，可以减轻我们翠华路的那些交通压力。所以我想这个新台十七线一定要好好做哦。再来有关于那文慈路那个哦，我看那个天桥那个不够啊，那个匝道不够，要从八德一路或八德南路那边从仁武区的八卦寮一个匝道匝上去，包括我们国七道延伸接国十道接国一道，另外一个分流把它分出去，这样真正解决我们大左营地区顶山系统的。赵局长，请答复。谢谢主席，谢谢周议员哦。起完咧讲的，就是咱的左营地下道跟翠华路桥的部分呐。其实议员你也经过遐吼，坦白讲，在我们翠华桥的部分吼，伊一点钟吼有1600台的汽车和机车经过了，所以迄个交通量吼，坦白讲是非常非常的大啦。你也讲无经过这个模拟吼，整个交通的模拟状态吼，你按那个铁堵哦，会造成一个什么后果呢？可是当翠华路马卡道跟整个这样横向的，就十字路口有六个交叉路口，啊，这是作危险的。所以我感觉这个要拆除，也是要把左营地下道回填起来吼，要相当的慎重啦。另外，迄个议员咧讲的新台十七线的部分吼，我顶边吼，我那有那个李委员吼，李坤哲跟刘世芳刘委员吼，也在协助我们高雄市政府哦，也跟国防部在谈，谈什么呢？因为我们整个新台十七线都定线了，整个将近达到7公里，啊，咱以遮阳地区遐，咱的迄个建设有哪有迁移啊？所以他们提出一个方案，就是金荒啦哈，稍微往东来偏移，只要卖甲咱的迄个金荒的迄个金荒的办公室移了上厉害的话吼，我是觉得是可行的。所以我们新工处跟国防部这边也在现场的勘定，要东移到什么地步，要可以闪哪些的办公室啊，就是这样，就是免代迁代建嘛。所以我感觉这是有哪真好啦。所以我这个方面现在十七线的部分齁，恭喜我哪设计好啊，只要这些东移把它确定，这个电线把它勘定之后，就可以马上来做一个花苞。以上哦，其实整个道路的开辟，当然对整个区域的排水防洪全部会纳入。啊，这个我们都会考虑啊。当然，在排水系统上哈，我们也跟会水利局哦来做一个充分的检讨。以上。啊，这个我们现在正在模拟呢。好，谢谢周议员向大会报告。接下来我们休息10分钟。